到冬季，因为干燥引起咳嗽、气急等呼吸系统问题的人群并不在少数。2礼拜咳嗽咳到一现在就还是一直咳嗽，一讲话就咳嗽，然后关键是最近一段呢，这个地方还稍微有一点气管不舒服了。在传统中医呼吸科张主任的办公室里，民意记者发现了一个秘密武器。今天我们泡的这个呢，是我们治疗干燥的一个秘密武器。那么它是出自我们医门法律里面邱兆润的名方。这款出自邱兆润名方的药材究竟是什么呢？名医话养生，健康新旅程。大家好，我是王冠，欢迎收看每周一到周五17点20分东方卫视为您呈现的健康科普节目《名医话养生》。我们来介绍一下今天的健康分享员，上海交通台主持人任重，欢迎您。各位好，我是上海交通台的主持人任重，很高兴今天又是来参加到我们这一次的节目，也一块儿来学一学这些养生的知识，和大家一起来做到一个分享。我先来问一下任重，刚才开场的短片你也看到了啊，这个出自邱兆润的这一味药材究竟是什么？有如此大的功效？我感觉做这个节目的一个健康分享员的难度越来越高了啊。你要说出自哪一味药，然后产生这个功效，那可能跟我面前放的这些有关系。对，我特别给您缩小范围了，好的，我把这个季节能够看到的叶子啊，都给您搜罗过来了啊。我感觉在哪个季节都能看到这个叶子啊。这个是大青叶啊，大青叶。对，好，这个是桑叶，对，这个是紫苏叶。紫苏叶。所以这3种叶子当中，您觉得可能是哪个叶子功效最大？那么我就蒙大青叶。为什么呢？我们家里其实对这个嗓子的保护啊，一直以来都是有这么一些小小的一些家里的一些习惯的。我奶奶是配音演员李子。你给大伙儿介绍一下，都知道李子是谁吗？李子老师，配音演员，配过《简爱》、《叶森尼亚》、《巴黎圣母院》、《音乐之声》。哦不，对不起，我绝对不听哨子。哨子是叫狗、叫猫、叫牲口的，不能用它叫孩子，更不能说叫我了。这一说都知道了是吧？是。而且呢，我奶那会儿她一直吃中药，我当时依稀记得好像有大青叶这么一味药。大青叶，清热解火，清热降燥，对不对？这跟今天主题应该是比较恰切的，所以我就猜大青叶。那究竟是哪个叶子有如此大的功效？我们掌声有请今天的名医，上海中医药大学附属曙光医院呼吸科主任张伟，有请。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好。张伟，主任医师，上海中医药大学附属曙光医院呼吸科主任，上海市中西医结合学会呼吸病专业委员会主任委员，擅长中西医结合治疗顽固性咳嗽、肺癌等呼吸系统疾病。您直接给我们来揭晓答案吧。在介绍前面，我先卖个关子。还卖关子呢？医门法律对吧？里面有邱兆润，那么在这个里面呢，它有一个方子叫做清燥救肺汤。听它的名字，其实就可以告诉我们，它是一个很重要的方子。它提到了要救肺，清燥救肺汤，就像我们张主任所说的，非常的直白。我们来看看具体有哪些配方，好不好？杏仁、麦冬、人参、枇杷叶、真阿胶、胡麻仁、甘草、石膏，还有一个是秘密武器啊，可能就是这其中的一种叶子啊。继续卖关子，那您能不能跟我们先说说其他这些药材各有什么样的功效吗？中医来说呢，我们中医配伍啊，一个方子配伍要君臣佐使。当然，这个秘调的就是我们君药，也就是最主要的药，也就是这里面3片叶子之一了。那么这是最主要的，我们等会儿再来揭示。好。那么上面呢，这些呢，我们配伍很严密的，比方说，它的2个辅佐的药，我们叫石膏和麦冬，它是帮助我们这个君药来起这个作用的。石膏呢，就是可以清我们的火，前面讲到了火就燥，燥厉害的时候就有火，用石膏稍微清一清。
麦冬大家知道是一个生津的、清热的这样一个药。那么这2个药呢，又生津又清火，就是把这个方子的这个主要高高托举在上面。然后接着像胡麻仁和真阿胶这2个呢，可以润燥的，可以帮助我们的这些燥可以逐渐的化解。然后呢，还有用到杏仁和枇杷叶。前面讲到的干燥要咳嗽这些咳嗽气腻很难受，咳的时间很长。而杏仁和枇杷叶呢，它可以苦寒降气，让肺气降了以后，它的咳嗽就会得到缓解。那么还有2个很重要的药呢，是人参和甘草。因为我们也知道水分吸收到人体里面，我们要有中焦脾胃的运化，而人参和甘草呢，就在这里面，它可以补中益气，帮助我们的这些的物质的吸收。在什么样的情况下我们可以用这个方子？是不是要特别严重的时候再用？的确是这样。就从这张方子来看，它用到了9味药，然后呢，它君臣佐使全副武装，全部配合起来了，说明这张方子它的作用是比较大的。所以呢，对于它来说是一种比较燥的、比较明显的，同时有点热，而且呢，它有咳嗽气腻的，这个时候用这张方子是比较好的。好，那咱们能不能揭晓这个秘密武器了？这味名药当中究竟是哪一种，可以说是哪种叶子它是能够起到对抗干燥的作用？现在能不能给我们揭晓了？哎呀，前面呢讲到了清燥救肺汤，我就背给你听一下我们清燥救肺汤的汤头歌诀吧。它的汤头歌诀是这样的，叫清燥救肺生草把，石膏焦杏麦胡麻，金霜收下冬桑叶，清燥润肺笑看瓜。这个答案太直截了当了，就是桑叶，是不是？对对吗？对，金霜收下冬桑叶，一定是要霜打以后的，它的这些桑叶收下来以后，给它清洁、秘制，切成药材，这是最好的桑叶。任重，你知道桑叶吗？桑叶肯定知道，我跟你讲，这3个放在我面前，我只认识桑叶，因为桑叶上有一点白色的小点儿，所以说这个桑叶我还是知道的。但是这个桑叶有这么大的功效，我真是没有想到。而且桑树其实长得还蛮高的，据我印象当中，可能能长到10几米高这样的一个树。是这个桑树浑身上下都是宝。那接下来我们就通过一个短片来了解一下桑树。桑树是一种落叶乔木，生长快，适应性广，栽种也不难。桑树除了养蚕，还有很多经济价值。对于中医来说，桑树一身都是宝。这桑树上很多东西都是宝贝。您看，咱们今天张主任特别准备了4大宝盒根据4个不同的季节，春夏秋冬应该吃桑树的哪个部分，我们张主任要给大家一一讲解一下。我们先来看第一个宝盒，好不好？春天我们打开，这是春天的，这个呢是桑枝。春天的桑枝它是很轻的、很嫩的，刚刚出来的。那么中医来说呢，就要用这个时候的桑枝，它的穿透的作用最强。它主要是治疗什么呢？像关节酸痛有点风湿那么中医来说，我们这些新的嫩的，它的穿透作用强。所以呢，这个就是春天的桑枝。当然，这个已经是作为影片了，切成片了。好，明白了。那咱们再来看一下夏天应该吃什么这个夏天呢是个药食两用的食品。那么桑葚，大家在夏天有的就是在水果摊也可以买着吃，挺好吃的。那么当然这个是干燥以后的做的药材。那么桑葚呢，中医来说呢是补肝肾的，它有增强我们的体质、减轻我们疲劳的这些作用。那么是一个很好的药材。所以我们夏天其实，在水果店里面，大家也可以去买一点桑葚回来对我们的抵抗力的增强也有很大的功效，补肝肾的，补肝肾的好吗？好，我们来看看秋天要吃什么。秋天呢，就是刚才我们所说的桑叶。那么前面也讲到了，打了霜以后的秋天的这个桑树叶呢，就可以采了。如果说我们干燥厉害的时候，我们可以用它的影片，我们来泡水我们也可以和其他的一些药材、生津的药材，像麦冬等等一起泡，代茶饮，可以治我们的肝脏。
估计放多少量煮水呢？一般呢，我们作为饮片了，作为药材了，是6克左右。那我们来看看冬天应该吃桑树的哪个部分啊？好，冬天呢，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药材，我们呼吸科啊、中医肺病科经常要用的。这个呢是桑树的根的外面的皮，我们称为桑根白皮，或者简称叫桑白皮。桑白皮呢，它有泻肺、清肺，还有利水的作用。打比方说咳嗽很厉害，痰很多，痰是黄颜色的，甚至有点气堵啊、气喘的时候，那么吃桑白皮。我们有一个方子叫做桑白皮汤，就是专门治我们气管炎里面有黄痰，痰卡不出、有点气喘的，这个就是它的桑白皮。原来对抗干燥的秘密武器就是桑叶，作为清燥救肺汤中的主药，桑叶有疏散风热、清肺润燥、清肝明目的功效。其实桑树一身都是宝，桑树的树枝、树叶、果实和树根都有着不同的药用价值。除了桑叶之外，张主任还将解密3个宝盒，帮助我们在寒冷的冬季进一步防燥。今天张主任给我们带来了治疗去燥的3大法宝：补水、清火、固肾。您跟我们说说这3者有什么关系啊？干燥的话呢，我们水是润燥的，我们除了喝水以外，我们还有一些中药材可以生津的作用，那么它可以补水。那么前面也讲到了火救燥，火可以加重它的燥，燥也会加重它的火。那么我们如果说让它的火不是很旺的话，那么它的燥也会得到一定的控制。那么还有呢，我们叫做固肾，对，或者又叫做摄水。为什么我们有些大家有经验的话，一喝水就要去上厕所，水像留不住一样的？这个呢是中医来说肾的固摄的作用弱了。那么这个时候呢，针对这个情况，我们可以用补肾固摄的方法，让水分留在人体里面。那么所以这是我们称为的补水、清火、固肾的3个治干燥的方法。好，这3大法宝究竟是什么呢？我们一个个来打开啊。先来看一下补水我们什么样的方法来补水呢？那么这是第一个药材叫天冬，那么这个呢是芦根，那么这个呢是荸荠，我们又称为是地梨。这是第一个天冬。天冬呢，我们往往是作为我们的泡水啊，这些润肺的、清热的、生津的，我们可以作为代茶饮。第二个呢是我们讲的芦根。芦根啊，我们菜场里面的新鲜的芦根，新鲜芦根呢，清火的力量更加强。而我们的药材呢，它的生津的力量会更加强。那么，但是芦根它要第一次一定要煮开，最好是煮开了喝我们的汤汁。荸荠的话就比较容易了，直接生吃就可以了，是吧？对，荸荠呢，我们是药食两用的。那么我们生吃，当然如果说我们有胃不太好的话，因为生吃啊，它难以消化，我们可以煮开。煮开以后呢，我们可以喝水，当然也可以吃肉。那么这样的话呢，它是清虚火的力量更加强。怎么样清虚火？又口干，同时呢，像手心烫啊，还有脸色要生火啊，这个时候呢，我们荸荠或者地梨啊，这个作用会更加好一点。学到了。我们再来看看第2个宝和锦囊啊，清火是吧？对，第2个清火，我们火和燥啊，相互之间就是个伙伴兄弟。那么我们让火不太旺的话呢，它的燥啊就会更加容易得到缓解。好，我们来看看。那么今天呢，这些清火呢都是各种各样的菊花。像这第1个，杭白菊是。第2个菊呢，叫雪菊。雪菊，第3个菊呢是叫胎菊。第4个菊呢叫做怀菊，第5个菊呢我们叫做野菊花。这5种菊花有什么区别吗？功效都一样吗？这个里面其实还是有大学问的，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有这方面的误区。其实有一个治疗我们的干燥不是很适合的。我只记得最后那个野菊花是不是不太合适？太难了，我就猜个野菊花吧。这真的是难倒我们了。我通常就知道菊花茶，是啊，还分这么多种菊花，还真不知道啊。您跟我们说说。哎呀，这些菊花呢，中间其实不适合的呢，应该是这个雪菊。为什么呢？雪菊呢，其实是有点中性偏温的。
大家知道啊，在雪山上的这些植物耐寒，它要对抗寒气，所以它的植物的种性都变化。天山雪莲是温性的，天山的这些红花、藏红花也是温性的，所以这个雪菊它是中性偏温的。那么你有火了的话，我们要清火，和这样一个温性的它是相反了。所以雪菊是不适合去干燥的。那其他的菊花的各自功效，跟我们说说。那么像这个是野菊花，野菊花呢，它是清火非常好，它在菊花里面的特点是清火。那么如果说你火很旺的时候，当然清火很好，但是呢，唯一的就是它专注于清火，它润燥的作用相对弱了一点。那么如果说你光是热眼睛充血或牙痛这些热的很明显的话，我们可以泡野菊花的茶。后面这3个菊花呢，可能对于我们干燥有一点点热都是适合的。特别像这样一个菊花，它是杭白菊。杭白菊呢，它有清肝明目的作用，肝也就是肝火明目呢也是肝火影响到我们肝开窍于目嘛，那么它有清肝明目的作用。那么这个呢是胎菊，胎菊呢胚胎的胎，它是杭白菊的一些比较还没开放的它的一些花蕊啊、花骨朵啊，那么做出来的。当然这个是更加金贵一点，但是因为它还没有到这个成熟的阶段，它的清火的力量也是比较弱一点。但是那么如果说畏寒的人你平时不能够多吃很多的这些菊花，那么你就可以选择胎菊。胎菊泡出来的菊花茶的香味道那是源远流长的。最后一款，最后一款呢叫做怀菊花。怀菊花呢，它也是杭白菊这些白菊的一种，但是它有它的特点，怎么呢？它除了我们说清肝明目以外，它有清心火的作用，同时它的清肝火的力量呢也比杭白菊要大一点。那么所以我们还是可以治疗干燥的。那咱们再来看看最后一个固肾。中医来说肾叫做封藏之本，它要把好的东西都藏在肾里面。那么所以呢，我们补肾，肾气足了，它的封藏的作用也就强了，固摄的作用也就强了。固肾当中的锦囊是什么？有请张主任。这是个药食两用的它可以吃，同时它有很好的补肾固摄的作用。我们先不告诉大家这是什么，先给大家来尝一尝，好不好？任正，原来这个交给你，还有试吃的环节，这个太有挑战了。哎呀，这个怪里怪气的，这怪里怪气怎么形容的？真的是我们精心烹饪的，真是博大精深啊！咱们的中医药材，来，我们给咱们的观众一块儿吃点啊！阿姨，那去早上快，内子，不要客气啊！任正吃得出来这是什么吗？这个，你能吃得出是什么东西吗？什么味道呀？它是一个那种，是一种是植物的壳，还是那种蚕宝宝的那种壳，好像有点。张主任直接跟我们揭晓吧，他们吃的究竟是什么？他的确刚才讲的，我们是称为蚕的宝宝吐出来的它的这个鞘我们称为是叫蚕茧鞘。所以我们先来看一看它没有煮之前是这样的，其实差别不大这是一个中药的药材，它是补肾固摄的。那么有些大家知道，像蛋白尿有些偶然血尿或者小朋友遗尿那么中医很多就会用这个蚕茧鞘来作为药材。那么一样，如果说水很多一喝它就要收不住流出去了，那么中医来说，我们可以用这样个蚕茧鞘来固摄，来补你的水。在冬天，天冬、芦根和荸荠具有生津补水的功效，可以用它们泡水代茶饮。雪菊因为中性偏温，并不适合防燥。蚕茧壳有着补肾固摄的作用，能留住我们体内的水分，更好的对抗凉燥。我们来问一下任重，今天学到了很多东西吧，跟我们分享一下好不好？越不好吃的东西，它可能越有作用。但是我觉得今天这个，特别是对于这个菊花的这个选择很重要，而且不同的这些菊花，其实它的作用都不一样，这原来我们都不知道。这个咱们的这个中医真的是博大精深，要点赞。对，谢谢我们的张主任给我们带来了这么多方法。如果没有记住的话，没有关系，扫描我们屏幕上的2维码，关注到我们节目的微信公众号“东方卫视名医话养生”。我们明天同一时间